看我把你们全部抓起来，你们这群粉雪怪。哈喽各位，原神人75集这一集哦，我们上一次做了一个反正就是超高的冠生塔哦，大家给我的回响超好的哦。但我们不要留恋于上一集的好评之中哦，我们今天要来做一些不一样的事情。我好不容易跑到我们远古城镇头上的那个莫名其妙的雪山，刚刚踩了一点粉雪之外呢，我们今天重点是也不是重点，我只是想要来抓一点山羊顺便带回家。来一只好像有一只会跳哦，但我们不管哪一只会跳，有看到山羊看能不能抓个四只回去吧。山羊不知道能不能繁殖我没有去查，应该是可以啦。麦块里面基本上所有的动物都可以繁殖哦，基本上啦，如果我有说错的话你们在下方留言，这样我就可以多赚几个留言了耶。刚刚稍微绕一下好像就看到这两只而已，算了算了，先带回去好了。喂，是偷射我的山羊哦！来来来来来来，你们就在这边跟他们一起好好的生活吧。他们两现在好像很茫然无助哦。然后这两只什么生物？哦，你吓到人家了啦！你这个好可爱呀、啊。没错，各位，你们一定会想说，你不抓山羊回来，你把它放在那边，不是山羊当主角吗？不是哦，牵这一集的主角其实是这个、哦、粉雪哦。这粉雪我们都知道，把它放出来呢，我们可以站在上面，然后就沉下去，之后你的视角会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，你的人就会慢慢的结冻了、哦，有没有？超冷的、哦，冷到还会发抖哦。我们今天就来做千年不腐的主题，不会摔死的方法大公开哦。那我就也不卖关子了啦，这个粉雪桶呢的确可以防止摔落伤害。我们先跑到我们的树屋上面去，正常来说一般人从这边跳下去就会摔死了，但如果我们有粉雪桶接住我们的话，来哦，接一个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完全没有受伤，所以是再高的地方都没事吗？这个粉雪桶该不会跟水一样吧。来，我这边放一个16格，我们直接到最高的地方去。如果这样也摔不死我的话，它就真的是跟水一样了。来哦，就是这里了。诶，应该是吧，还是这里。二选一啊，没那么衰啦，一定是这里。来，一定要跳到哦，没有跳到就、啊、看到看到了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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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冷哦。各位，我每次看到他这个退场的这个感觉有点好笑哦。很像我们后置在做效果的感觉哦。哦，所以这个确定了，你绝对不会让我们摔伤哦。那水就不用测试了嘛，大家都知道。然后还有岩浆啊，岩浆也不用测试了，岩浆也是液体，所以不会摔伤。床呢？还记得我在上一次100天的时候拍过一个，就是说从42格高的地方跳到床上是不会摔死的。来啊，再测试一次，衣服全部脱下来。来，42格高就是这样子哦。我当时看的时候我也觉得有点不可思议，觉得有点扯，但的确成功了。42格高，端哟。但你跳到旁边就摔死了，所以我影片里面才跳到水里哦。那个我已经私下先去测试过了，然后我要再死一次了。我们刚刚说的那个42格高的那一个更新啊，其实它有一个弹书，它说下来之后你反弹床弹起来的时候，如果跳到旁边7格高的一个平台上面是不会摔死的。来，这边7格42格跳下去，接住7格高哦，再弹起来，弹起来到有哦，算的真刚好诶。来，再把沙子收回来，这个收回沙子的画面大受好评哦，而且那一天收超久的，我直接走进去也没事诶。所以我真的没有被沙子砸死吗？来，床的部分我们测试完了，还有那个甘草捆的部分啊，因为甘草捆呢它也是软的哦，所以它也是可以喂两只小鸡。诶，不知道甘草捆跟床谁比较防摔诶。来哦，一样42格高哦，我们看爱心会不会扣的比床还要少。来哦，呀的，哇，我没有看清楚，刚刚不知道是还有五个爱心还怎样，我们用床的时候是剩下 1.5 颗爱心诶，所以我们的床可能不是弹簧床。感觉甘草捆可以再承受更大的压力诶，我们再试试看。OK， 各位，我现在来到了70格哦，刚42格跳下去 ,7172,72 King 哦，应该可以吗？正常人看到这个高度下去都是死啦，可能穿装备都会死哦。好，我们试一下。来了，没穿装备跳到甘草捆上面 ,72 格高。来啊！不要死啊！不要死啊！不要死！还有3颗爱心。对，我要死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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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塞，超扯的，各位，甘草捆超强哎！你们知道为什么会说甘草捆超强吗？因为甘草捆真的超强啊！你不要哦，乖乖的离开这里，知道吗？你白天的时候是看不到我的。对，就这样离开就对了。
OK， 现在要拍卖筷子会单一种语言，可能会没办法生存哦。为什么我会说甘草捆很扯？是因为我们其实呢，身上如果有这个盔甲的保护呢，防御也超高的。我们的保护呢，它其实是所有伤害的保护减免哦，意思就是衰弱伤害也有包含在其中。哎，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，正常如果我们跳下去要摔死23格就足以让我们摔死了。来，这里是23格高，跳一个就摔死了啊！哎，没死，24格。但如果我们身上的盔甲是有保护的呢，它都会提供一定程度的伤害减免。这是一个数学游戏，我把资料全部放在那个资讯栏那边，你们再自己去看。来，我们现在是41格高哦，他现在写42格高是必死哦。诶，我讲的是全身都保护式的情况下哦。41格试试看，来41格不要死哦。诶，是不是有变动啊？我觉得差蛮多的诶，还是我的鞋子上面有轻盈。也没有啊，也有可能跟御水的盔甲强度有关，是不是？我再来测试一次。我刚刚稍微算了一下，我们的血量刚刚大概是扣了14格，所以如果这个盔甲强度是有差的话，我们大概又减免了 0.27% 左右的伤害。所以我刚刚算了一下，41格除以 0.73 呢，就是56格哦。来，这里就56格了，比刚刚41格还要再高一点。这里如果跳下去我也没死，就代表应该真的是御水的问题了。来哦，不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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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欸，真的欸，真的没死，盔甲的强度有差哦，赶快去挖矿吧，各位！哇塞，那我前面全部做的功课全部都要重写了。你们一定会想说，冠哥是在做什么功课啊？其实我上一集在做那个冠生塔的时候，我不是要挖那个玻璃柱吗？我跳下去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会死，结果我没死哦，因为那个距离其实很高，于是让我有了这个想法哦。然后你可以不要靠我这么近吗？所以我查到最扯的资讯是什么？就是如果我们有全套保护式，再加上有轻盈式的鞋子，我们可以从102格高直接跳下来不摔死。但我们今天不做102格高了，因为我发现我们身上是御水装，如果还把御水装算进去的话，超高欸。来来来，不知道有没有办法附魔？附一下，换过来会比较便宜吧。OK， 我们去地狱打个怪再回来。好哦，你要跟好哦。哦，顺便打到一颗头。哦，各位，我打不到十分钟，居然打到两颗凋零骷髅头，是不是干脆今天来换个主题好了？然后最扯的就是月灵，他不知道着火了几次，居然还活着，生命力旺盛的家伙。给我经验，有了有了有了，19级，走了走了走了，我们直接回家。来，19级刚好多花了15分钟，终于可以来测试了。其实我也是可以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先把这个鞋子附好啦，但这样我们就没有办法看到这个循序渐进的样子哦，因为总是实验会失败的嘛。来，各位，他们说如果你是全身保护式再加轻盈式，可以顶住103格的高度哦。但如果除以我们得出来御水装的强度呢，它可以到达141格哦。这里就是141格高哦，你们觉得我这样子跳下去可以活下来？哇，自己是不相信啦。来，哎，141格，真的不会死吗？看来重力加速度真的有差哦。前面不是算的都好好的吗？怎么这一次竟然失败了？来来来，我在旁边再叠一个，我直接叠到103摔下来就知道了。103摔下来会不会他已经有算过重力加速度了？因为还记得我们上一集的冠生塔呢，它是越下坠它的速度就越快，会不会这个也是有算在我们受伤的范围里面？来哦，103格下去血量会剩多少？来，103格的血量，哇塞！没有办法更高了，他真的已经算好重力加速度的计算了。哇塞，各位，虽然103格也是很扯，但我没有办法测试到141格的。哎，等一下，各位，我后来认真去研究这个表格，它其实里面有说最大的减免就是 80%， 跟重力加速度没关系，不管是不是穿御水，最多就只能从103格跳下来啊。原谅我，我错了。好吧，那就算了。但我还是很好奇一个问题，如果加了我们最后的甘草捆呢？来，甘草捆直接放在他前面。诶，那当然一定会有很多人说，冠哥你还可以用梯子啦，还是使用船啊，那些比较技术流的东西哦。冠哥今天不做这些，我们就单纯跳下去会不会摔死的问题。那史莱姆方块呢也不用做，因为史莱姆方块是不会摔死的啊。当然如果你二次坠落摔到旁边是有可能摔死的，其他的东西我可能没有想到。我其实本来只想来做这个103格的测试而已哦，没想那么多。但被我发现了这个甘草捆，我真的是不能随便罢休。到了，在这里141格跳到甘草捆会死吗？来，141格的甘草捆，哇塞，
256格的高度能否生存下来我的干草捆。来哦各位，本来这个高度是254哦，我往下铺了两格高哦，256会死了吧，加速度够快了吧，哎呦，一定可以跳到，一定可以跳到，直接摔上去，直接摔上去，我来了，来借我一个洞，借我一个洞，干草捆你真的要成神了哦，我们直接使用我们的冠生塔来测试哦，总共380格的高度，如果我的干草捆还是可以拯救我的话，真的不可能再摔死了，真的吗？真的要打破这个传说了吗？来哦，不需要用任何液体就可以完美的落地，而且你只要穿着御水装还有我们的有的没的就可以活下来，再也死不了了，太扯了各位，真的是你只要有一个干草捆你就不怕摔死了耶，这个减伤也减太多了吧，扯到破表哦。是的各位，今天我们介绍了这么多种，其实也没有很多种，就是某几种一直反复测试，然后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，就是有我脚的味道的面包还蛮好吃的，除了面包很好吃之外，这个干草捆在前期就可以获得，超方便又超强的哦，这根本就是防摔神器了吧。那不知道你们还有知道什么很厉害的防摔的方式呢，也可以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哦。那我们就私下再拯救我们的月灵吧。那就进来做个发展吧，喜欢的朋友，喜欢的朋友分享给你分享看，冠哥竟然摔不死的朋友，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最后再告诉各位最强的小技巧哦，我们先让下面没有水，再从最高的地方直接跳下去，当你快到地面的时候按下暂停，重登之后再回来，你掉落的高度会重新计算哦。